好，欢迎回来。这节课我们来讲文字工具。文字工具的快捷键是 T。当我们选中文字工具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直接在屏幕上轻按一下来使用文字工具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打住我们想要输入的话，比如说 Hello World。然后呢，在文字工具打完之后，我们一定要及时切换到另外一个工具，或者按一下键盘上的 ESC 键来结束文字的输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选中文字工具，比如说我们用选择工具选中我们刚刚输入的文字，然后对它进行一个放大和缩小。同时在屏幕的右边，我们可以在这里，我们可以在这里对文字所使用的字体进行一些简单的更改。好，文字工具还有另外一种用法，就是当我们选中了文字工具之后，我们不直接在屏幕上按下，然后来输入字。与之相反呢，我们选中文字工具之后，先使用它画出一个框，这个时候呢，所有的文字都会填充在这个框里了，而我之后可以对这个框进行任何大小的缩放。这个时候呢，内部的文字就会直接根据这个框的大小进行自动的调整。而如果像我们刚才这样直接输入了文本的话，这个时候我们对它进行缩放，就会直接改变这个文本的大小，而不会调整文本内部的填充。